原来早在上世纪60年代的日本，其高铁时速便就达到200多公里每小时了。而此刻我们所看到的影像便是真实拍摄于1964年世界首列高铁运行时的即时画面。1964年的10月1日，世界上第一条高速铁路日本东海道新干线正式投入了运营。这条连接日本东京和大阪全程515公里的高速铁路通车，不仅标志着人类铁路发展迎来了新的里程碑，更象征着高速铁路的时代已经正式来临。这里是新干线东京站的候车大厅，宽敞明亮的室内空间里处处彰显着那时期日本经济腾飞时的景象。而这则是新干线高铁列车的时刻表，大阪到东京全长515公里的距离，坐上新干线则只需要4小时便可以快速到达，这比之前的出行效率整整提高了2倍。而再看该车站内部的候车月台，其整体设计和风格和今日国内的高铁站候车月台简直是一模一样，但日本方面却整整比我们早了约50年。这里是车厢内部，其座椅设计和可调节的座椅方向都与今日的高铁内部十分相似，且同样配备了热水供应和可以欣赏风景的餐车。同时乘坐这辆高铁的客人既不用忍受火车那烦躁的噪音，也不会受到任何形式的颠簸，行驶的速度也还很快，这在那时期乘坐新干线则是一趟非常让人愉悦的旅途，而不仅仅单是一次出行。而新干线也不负小日子们的希望，在开通后的第34个月客流量便突破了1亿人次，第9年后便就突破了10亿次，可谓是那时期全球范围内最引人注目的陆地交通工具。而时至今日，距离世界上第一辆高铁通车已经过去了60年，但新干线依旧是世界上客运量最大的高速铁路之一，实在是不得不让人佩服。